首先，我想让大家想想一件事。我想大家应该对自己的家人或朋友都很信任。但是如果今天他出现在新闻上，他涉入一个刑事案件，甚至是一个杀人的嫌疑犯，你还会没有前提、没有条件就相信他？接下来我将分享我的亲身经历。这个问题大家也可以放在心上，好好的想一想。我很幸运，也很倒霉。我幸运是因为我今天还能在这里讲话。我不幸是因为我的人生有一半被剥夺了自由。21年前，我从新闻上看到了自己。我因为朋友涉入一个刑事案件，从此改变了我的人生，也改变了我全家人的生活。我曾经因为对司法的不了解，相信它是公正的，所以我自己走进法院想去说明，结果一进去出来已经是16年后。我的官司整整打了21年才还我清白。我经历过70几个法官，我被判过7次死刑，我在死牢里待了整整16年，有5000多个日子，我吃饭、睡觉、上厕所都在不到2平大的地方。驳回上诉，死刑定谳。在那段时间，我每天都活在恐惧中，因为你不知道今天会不会来把你带去执行。所以我每天一到晚上，时间一到，我就会把我母亲帮我准备执行要穿的衣服拿出来穿上，等到时间一过，我再把它拿回去。那段时间内心充满了挣扎，一边希望她赶快来带，赶快让我结束那种痛苦的日子，因为死对我来讲是一种解脱，一边又希望她明天再来，因为明天可能还可以再见见家人。每天都做同样的动作，同样的心情，那种日子没有经历过的人是无法理解那种痛苦。所以我放弃过，我对台湾司法绝望，我甚至对人完全失去信任。是家人不放弃，在家人的努力下，找上了司改会，司改会开始介入我的案件。其实司改会介入，刚开始介入，我是完全不相信他，因为我不再相信人，我不相信人愿意帮我，我不再相信人他愿意相信我。直到有一个人出现，他就是林心怡，就是 Face 联盟的执行长。他当初带着外国的关心台湾司法冤错案的学者来里面看我，我记得很深，他紧紧握着我的手，看着我的眼睛，他告诉我他相信我。我当下很想大哭，因为经过那么多年，终于有人理解你，终于有人相信我，我当下很感动。所以从那时候开始，我才试着去相信他们是真正愿意帮我。也是因为在他们的努力下，经历了一次又一次的失望，他们却没有放弃过，所以才改变了我的人生。也就是因为他们的这份信任，让我从内心充满了愤怒、绝望与不信任中走了出来。我现在心里只有感激、感谢与感恩。我的婚姻也因为这件事破碎了，我无法陪伴我儿子成长，我到现在还没办法去扮演一个父亲的角色，因为我没有扮演过。
所以一个冤错案，他影响的是不只是一个人，他是一个家庭。所以我一直希望借由我的亲身经历，去唤醒大家对台湾的台湾司法的关注，因为它应该是一个让大家可以相信、信赖的地方。显然它不是，显然它不是。我花了21年去证明一件我从来没做过的事。所以有人常常有人问我，我还相信司法吗？我相信人，我相信人会去改变它。包括在场大家各位都可以去改变它。我没有什么梦想，我只希望不要再有下一个许志强。谢谢。